众朋友，大家午安，欢迎收看《未来事件部》，我是王志玉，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华兴投顾总经理谢文恩，文哥午安。主持人大家午安，大家好。好，文哥，我们看今天台股是跌16点哦，收在9716，不过盘中震荡很大，对，就用力的摔下去，还破季线，然后最后再拉起来。我们礼拜五有预告9674，还有9760，对对。你有看哦，在海上来看我节目，好感动哦。我说说而已。好坏哦。今天收在9716，那重点是破了季线，收一个下影线。对，没错。对，那今天这个盘看起来实在是让大家觉得后市有点担心。对。不过其实很多个股的这个表现是这样子。很夸张哦，很夸张哦，对。这种盘哦，感觉是那个鬼门关前走一遭的盘。对。文哥可以挑到一档股票，居然今天可以是大标股，还要几乎要涨停板呢。先进光。哦，先进光今天涨停。就涨停。对。它盘中有一点开开关，但最后走起来。没错。就是这种烂盘居然可以跳到涨停板，而且你爱美问旺系哦，旺系你说你卖掉啊，卖掉还继续涨停板，对，卖掉继续涨停板，然后今天尖点也不错啊，因为尖点就很奇妙，就外资一直认养，对的。那么基本上好，我要强调一件事情，可能很多人很好奇说，谢老师你到底怎么选的？我想坦白哦，这一波我们选的股票还真的都不错哎。所以你到底怎么选的？还有一档股票哦，至于记不记得那时候上个礼拜我们在节目当中哈，我们直接给价位，我们直接给价位，我们没有讲哪一档股票，记不记得？我们做40.1买啊，我知道。对哦，知道哈。突然说，后来我们有接牌，就306金豪科，就今天早上我们真的挂40.1要买不到，今天最低40.5，那嘣一路上去。所以你到底怎么选到这些股票？这问到主题哦，因为股票的话，它牵扯到一个指数，因为我在上个礼拜我跟玄一的话，我除了预告9760是压力，9664是支撑，我也预告说我不排除这个台北股市会进入毛毛虫的格局。就是这样一直晃。对对对，一直晃。晃的时候个股的结构就变得非常重要，至于不要忘了哦。四月份很短，然后下个礼拜又要收月线了。那所以呢？很机车哎、欸！如果下礼拜有收月线，他又搞个加权月线红灯 ，OTC 绿灯，那不是又跌死一堆宝宝了？那你先讲明天好了。好，那明天的部分的话，没有，我等于说这一两集的话，我喜欢从个股的结构慢慢去推。好，因为如果说你有看，你看你们三例有全部包起来，三例盘中连线节目当中，我一直很强调是来自个股结构的一个所谓变化。好，对，你今天看到先进光的一个所谓涨停板，你也看到623的旺系涨停板，你也看到8021的尖点，乃至3066金豪科。往上做个拉伸，那重点是在于说，很多法人一直很好奇问我，尤其先进光这一档股票，我讲坦白的，我讲个笑话好了。那之前哈，我们在买先进光的时候，因为我的节目包括法人也会看，好，在3月7号、3月6号预告30块，3月8号妇女节那一天，我预告30.88，那时候就有法人来提款说，小时啊，基本面先进光不会很好哎、欸，而且你要知道哈，大力光它是台湾的镜头厂的龙头，它未来的话会不会采取一个买一送一，至于你们叫什么买一送一，我买1300万画素的镜头，我送你600万画素的，我买2000万，我送你1300万的，大力光就可以做这件事情它的毛利70几%那其他先进光、玉晶光，那毛利叫做不能看。可是我还是强调一件事情哈，基本上股票的一个所谓上涨，它是架构在到底有没有人喜欢这一档股票，我们就不要讲太明了。那重点是在于说，到底要怎么判断有没有人喜欢这档股票？很简单，我在节目当中也在跟强调，我说啊，主力做手操作，它是架构在价格的观念，包括周线、月线关价，包括一个多空主义心态。而且我也在跟大家报告，什么叫小数变大数大计划？基本上你们真的不要太小看一个所谓主力做手。主力做手，它今天不管是做多，不管是放空，它都采取一个所谓波段上面的操作，就像我请问大家。当时2049上营在12月2号后工业 4.0 那一阵子我们是全包不管包括上营，不管包括林华，乃至6188广明，甚至包括来回做价差的1590亚德。为什么那时候我这么喜欢这四档股票？因为它是个标标准准的月线红灯，外加主力心态是个标标准准的多。可是问题重点来，我现在要把所有的专业知识给导出来，你要看清楚哦。我请问各位，上营那一波从165块跌到123块钱，然后123块钱心态由空转多，我请问各位，我谢文恩我有没有买在最低低点？重点是在这里的，我谢文恩有买最低点没有的？来，为什么不买最低低点？因为很简单，主力做手他的一个所谓布局，他有时候他的 horizon 会高达将近有半年，会高达将近有一年，我根本
本不知道，好，我不知道他一档股票他到底会布局半年或布局一年，我只知道当他买的时候股票他不太容易跌，那等同于我会有第二套的一个所谓审核的标准，就是来自于多空线，等同于我的软体除了给你最清楚的一个所谓主力心态之外，除了给你月线关键价之外，更重要我们也会给你多空线，等同于我是等到上银他站上了多空线之后，我145块叫你买 165.75， 当时日期在2月6号，记不记得2月6号在上面右上方，2月6号 165.75 月线关键价，我还是叫你买，就上面一口气涨到211块，有没有标标准准符合的一个所谓波段操作的原则？基本上我这个人很简单了，当我发现主力心态多，当我发现站上多空线的股票，我都会做连续性的操作，就像我只要请问各位，现阶段全市场上还有先进光的大概就只有我谢文恩，当时我们呢，当时在 25.5 我介绍给你们，哦，好天哪，日子过好快啊！从2月22号 25.5 到今天为止，治愈啊，你知道先进光涨了 1.39 倍，13只涨停板，我不是在给你吼烂的呢。那当时 25.5 你可能来不及参与，因为我今天，我讲坦白的，我们徐小姐拍谁啦，我可能真的是肌肉生殖剂吃太多的，忘了我们会员姓什么齁。那么徐小姐齁，她打电话讲她真的非常非常的高兴，因为当时她在三月初办好的一个所谓入会手续刚好在 30.88 刚好卡进了一个所谓先进光。那时候为什么在 30.88 38妇女节的时候，我在节目当中我敢做到股票完全不用遮，因为我之前就没在遮了嘛，不管包括上银亚德克那些股票我有在遮吗？那结果来到 30.8， 因为主力心态它是个标准准的多，就从 30.88 到今天为止，一档先进光可以赚30块钱。30块钱，如果徐小姐她买20张，一档先进光她刚好大赚60万。哎，这是一个很大的差别。这是为什么？你是需要在第一时间拥有主力心态。就像有很多股票，她买到我在节目当中所提供的一个所谓空方的一个所谓标的，就好像在礼拜四治愈还没去跑船的时候，她说月峰的图好漂亮，他想要放空，九礼拜月峰真的跌停了，你多厉害啊！你讲过每一件事我都记得，对啊，结果后来礼拜五至于去跑船的，去帮妈祖庆生，好出海出巡。啊，就月峰礼拜我们打跌停板，那请问各位，不管包括月峰哈，不管包括所谓的336的先进光，你知道他们的一个人差别在哪里吗？甚至当时先进光在43块钱的时候，我在节目当中我一样跟你预告主力心态，它是个标标准准的多，到今天为止主力心态多漂亮啊！当时在 24.15 的时候，我们看到主力心态由空转多，由空转多，好，所以说我给大家非常多的一个所谓理由，你在第一时间要拥有主力心态。很简单，你可以直接下载到你的笔电，或甚至于说，你说老师啊，可能笔电不太方便，我可能跑来跑去。很简单，你可以直接下载到你手机。当你每一次要做一个所谓决策跟决定的时候，麻烦你看一下这些股票的主力心态，好听楚哦。那先进光到底什么时候我们会采取一个获利全出？很简单，看清楚。第一件事情，在我们软体包括电脑版也都是一模一样，它的右下方再来一遍。扣掉今天还有九个交易日要收月线，难道你不担心你手中持股月线绿灯吗？再来一遍，不懂。我在上个月，上个月月底的时候，好像上个月月底，我有没有跟你预告？我说上银月线已经变为绿灯。我请问大家，那这一个月上银讲坦白没有什么跌。那我请问各位，这一个月你买上银的投资朋友，你有赚到任何一毛钱吗？你根本只能看得到这行情，可是你根本完完全全没办法参与。这是月关键价重要，所以说来看清楚哦。先进光的月关键价落在 51.55 和51.5。第二件事情，如果说以他今天的收盘价，老师哦，我知道要等到 51.5， 如果跌破我再把获利了结，没有等那么远。重点就在于说他明天的多方防守价，你看我们这种软体多么的好啊，有没有跟你预告多方防守价落在 55.44， 这是第二道，第一道则是 59.05， 我们软体都写得很清楚，等同于 59.05 没有破之前，这一档股票我们还是持续做一个所谓续报。同样的8
2021的一个尖点，我们在 23.1 在节目当中介绍给大家，就尖点一口气涨到29块多，总共也涨了三只的一个所谓涨停板。可是问题重点，我的股票上面的一个所谓操作，我不是只会买不会卖，我不是只会做多不会放空啊，它中间的一个所谓 SOP 的差别在哪里？很简单，等讯号出现了一个转换的时候，就像2049的上影，当心态由多转空，我有没有在3月17号的时候很清楚跟你预告获利了结，就它真的从红灯转为绿灯，4月份的上影充其量就只能横盘震荡，它目前的月关键价落在 186.75， 这也代表空头的一个所谓回补点，如果收上 186.75， 人家空单自然会采取一个所谓的获利了结。我要让你了解我们操作的一个所谓的 SOP， 好，因为这时候牵扯到你整体的一个所谓操作策略。同样623的一个所谓旺系，那时候我们也是利用急杀来到 98.9 买进，可是我没卖在最高高点，因为我了解一件事情，江湖险恶不对就撤，104块出。同样的8021的尖点，他在上个礼拜四达到一根所谓的跌停板，那时候我就很清楚的跟大家报告他的一个所谓多空防守线。老师啊，啊你三个数字，你给两个数字，这叫报告吗？那我请问大家，那你自己要想尽办法去强化你的专业知识啊。每一次我写出这种价位，如果说你算不出来的一个所谓情况之下，代表你有很大的一个所谓进步空间。就好像在上个礼拜的盘前稿，我们有没有预告27块钱就是尖点的空防守线？我们有没有预告 24.7 就是尖点的多方防守价？那为什么尖点上个礼拜五碰到 24.7 之后，今天尖点选择要弹起来？慢慢看下去哦，你慢慢看下去哦。旺系今天为什么涨停板？因为它的主力心态全部都是一个多，而且它的股价在多空线之上，好，没有问题。那从下面的话，你甚至可以看到它明天的多方防守价落在 106.75， 你们看得很清楚。那同样的8021的一个所谓千点，为什么今天它一定要弹起来？因为它知道如果礼拜四礼拜五的事情再发生，它就完蛋了，因为它在守多空线。有没有看得很清楚？今天开高之后往下回撤，也是在守多空线。那我请问各位，为什么我的节目能给你一个完完整整的逻辑？甚至于在上个礼拜跟你预告 QOQ， 齁、哦、QOQ， 不是 QOO,QOQ 高达 1.5 倍，你们也知道是3006的一个金豪科，也跟你预告 40.1 买。那我请问各位，为什么当时介绍金豪科？因为金豪科它的股价也是在多空线之上。很多人很好奇多空线这东西到底是怎么来的？很简单，如果说你有兴趣的，你可以根据一家公司它的一个所谓股东的结构，还有董监事的持股，再配合它的一个所谓 EPS， 再配合着一个所谓的一个外资的进出统计，还有自营商的反向和反向数据。什么叫自营商反向数据？你去看一下旺系就知道了。旺系自营商只要买，隔天就直接杀，然后结果在上个礼拜五自营商大卖旺系，就今天直接拉到涨停板。因为自营商，我们不是说不准啦、啊、因为自营商他有一些权证的一个所谓交易配对策略。好，我讲这样子其实有点复杂啦，好，不过你可以慢慢去做一个所谓体会。那重点就在于说，我们要同样去了解齁这个多空线它的一个所谓重要。你当然也可以自己画出自己的多空线。那多空线我讲白一点齁，它就只是一个主力的一个所谓移动平均的一个所谓成本线，慢慢讲下去。齁，就像我在上个礼拜我跟你预告指数已经跌破了第一条的一个所谓多空线，有吧？还记得吧？好。那第二件事情，我为什么说你这个时候你要开始慢慢去想想你自己手中的持股到底要不要采取一个所谓太弱的一个流强？那到底有没有办法太弱的强？我等一下会跟你讲一个非常恐怖的一个所谓实际的例子。来，3月27号的时候，我在节目当中我也就跟你预告，我说这些股票齁、哦、他们都是月线绿单，外加主力心态是一个标标准准的空。结果你可能看到3535的金彩科没什么跌，而且今天有没有送你一根黑黑棒？当时日子在3月27号等同于一个所谓的高手在哪里？我请问各位，你每天收完盘的时候，你听投顾节目，你看投顾节目，你从下午一路看投顾节目到
到晚上。好，每一个人所介绍的股票不一样。我讲坦白的，你一天你也许会收到100档股票的一个所谓 information， 就好像今天应该大部分做多的投顾老师都在跟你介绍互动。好，我这样讲没有错吧？没有错吧？那我的做法很简单，你今天要成为市场上面赢家，你一定要避开。好，如果说你是一个死多头，你无论何时何地，你一定要避开那一些主力心太空外加月线绿灯啊。如果真的不鸟他的 nobody burn me 的，跟你预告的620的一个所谓月峰，当时跟你介绍的时候，从 64.3 先跌到 51.4， 就跌下来说，哎，这边跟你预告，这边跟你预告啊，就跌下来说，老师啊，啊，这不会再跌了啦，因为根据技术分析的角度，它跌到前波的一个平台，它不会再跌了，不会再跌，不是在问你啊，不是在问你啊，不是在问你啦，你的拳头，你的拳头有主力心态来的大吗？齁、哦、那为什么先进光今天在创新高？因为人家主力心态是多嘛。那人家告诉你山顶上玩想赢很难。好啊，那去买这种底部的、啊、买这种底部的、啊。那你对下来看的话，我请问大家，你有没有看到非常明确的一个人主力心态还是个标标准准的空？就有没有从 64.3 跌到 47， 再从47跌到 42.3， 再从 42.3 再往下做一个所谓急杀，总共跌了 1,2,3,4， 总共跌了四只跌停板。那它跟先进光，那它跟旺系有什么差别？因为很简单，再变这个主力心态空、哦、而且你看哦，多空线摆在跌破多空线之后，在多空线附近眯眯眼毛毛虫这么样的久，就当多空线一开始往下弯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出现连续性的急杀？所以说、哦、你现在下载我的软体来做你持股上面的见证，很简单，第一件事情你就直接先看多空线。如果说我估的没错啦，正常在多空线以下的那一些股票，正常他们都是收小于右下角的月线的一个所谓关键价，这些股票我拜托各位你一定要出。难道你真的不担心我下个月继续 OTC 是一个绿灯吗？ OTC 是绿灯，相信我有很多股票还会再腰斩一次。所以说如果说你有手中有持股上面的一个所谓问题，我是希望说啦，不要动用到我们啦、啊、不用动用到我们、啊、直接来电询问。我是希望说呢，你能直接去下载我们的一个 AP， 不相信再来。这个是上个礼拜二的时候我的盘前稿，我在我的盘前稿里面我就提到8076的五峰乃至于8358的金居，这些股票都已经出现形态上面的一个所谓走弱，5264的凯盛也是一模一样。就预告完之后，五峰在三个交易日里面有没有跌停两天？有吧，因为它主力心态空，它的股价在多空线之下还没完。那8358的一个所谓金居，大家不是告诉你基本面非常非常好，暖和都暖和吗？就今天金居有没有在送你一根所谓黑黑棒？为什么？因为主力心态空，因为它也是先跌破多空线。好，即使我这个人操作很简单，老师你有没有可能空在 59.9？ 应该是不太可能。好，不太可能，因为空下去我不知道它会不会变成毛毛虫的一个所谓走势图。可是当它跌破了一个所谓多空线，在这一个礼拜，就是这上个礼拜二，我有没有很清楚的跟我的会员做一个完整的报告？就今天军区有没有要往下杀，而且多空线往下走，而且收不上 50.95， 人家空单根本连补都不会补。讲得这么激动还听不懂，4958真理就没不用讲了吧。然后上个礼拜跟你报告的一个所谓标的齁、哦、4958真理，你看真理还破多空线，还破多空线，就今天真理又送你一刀，乃至于4162的事情也都是一模一样。好，那么上个礼拜五我跟玄一连线的时候，我有没有新增一些所谓的空方标的？我说你手中有这些股票你要跑。好，精彩了，那我们怎么筛选？我说啊，空方标的我不会跟你讲哪一些，可是我会跟我的会员讲，大家跟我会员讲，在节目当中我会跟你一串的一个所谓空方标的，然后你自己要懂得去做一些所谓避开。来看主哦，这是今天早上的一个所谓盘前稿哦，它除了预告9674点到9671叫多方向，我也预告包括5014建仓。好，5014建仓看得很清楚哦，5014建仓乃至于2439美绿、3313的斐城，甚至2498的宏达电。哎，时间好像不够了。任先生齁、哦、他礼拜六打电话进来问他的持股，他有40张的一个宏达电。
然后呢，他说：“谢老师啊，那个宏达电吼，我如果出掉之后，出掉之后，因为我在上面有点名宏达电嘛，我出掉之后的话，我就来参加。结果呢，礼拜一我问任先生说啊，哎，任先生，你宏达电有没有出？他说没有哎、欸，我说我不是礼拜，我还特别把你宏达电写在里面，好、哦，我还特别写宏达电这么 LKK 的股票，我都写在里面。”他我说你买在130块钱嘛，你买130啊，我说你开盘试价出，他不止没出，好、哦、他还加码买进。他说老师我没办法，我定存解约，好、哦、我买在130块，那宏达电腰斩了嘛，那腰斩的一个什么情况下我要补钱啊，可是我真的舍不得，因为我砍完之后我什么都没有，所以说我选择定存解约继续买。我告诉各位齁，如果说你们打电话进来问持股，要听清楚哦。如果我给你答案之后，你选择哦，听听就好。反正呢，我配股配息。至于宏达电会配股配息啊，应该不会吧？没钱怎么配啦？老师，宏达电有机会让人家买走，对。六年前有机会，现在的话进入门槛太低了，连做遥控器都在做手机。清楚哦。如果说你是抱持这样心态，你就真的不要打电话进来。好、哦，所以说从刚刚的一个所谓故事，我跟大家强调什么事情？很简单，如果说你的股价是在多空线之下，而且月线绿灯，好、哦，我奉劝各位啊，你无论如何你一定要跑、哦。那如果这一波大盘的高点在上一个月，这一个月已经看到，你再不跑，绝对会出人命。好，我讲得很清楚，讲得很明白。那上礼拜忘了秀，今天一并。好，上个礼拜我们来到了动物紧急救援协会，还有爱网全人关怀。再从爱网全人关怀，我们来到了私立警人残障教养院。再从残障教养院，我们来到了儿童福利联盟。再从儿童福利联盟，我们来到了屏中基督教医院。你今天如果不好好去检视你手中的持股，你认为你有能力布施吗？我是语重心长去跟大家强调了，尤其今天台北股市守住季线，那如果台北股市让我讲对了、欸，从此之后开始毛毛虫的情况下，代表有很多股票还是会持续创下波段新低。你要懂得，正是因为现在一根跌停板是 10% 不是 7% 了。所以说有手中持股上面问题很简单，你可以直接去下载我们的 APP、啊、或甚至你认为非常 emergent， 你认为非常非常 urgent， 你希望赶快处理的广告中的电话把它拨通，更重要下载我们软体之后，如果不会用全方位360，记得赶快往前拨通电话加中王教群。好，我们休息一下，稍后我们回来。具全球视野的操盘团队才能驾驭股海财富浪潮，华信投顾真心照顾，速播领航专线02-2392-3988 2392-3988。加索纳胜卡丘爱五兰 More Free 一节加强型迷你定，给你多20%灵活舒畅，一天小定好吞咽，卡就溜了，对手那啪啪照。More Free 一节，给妈妈最好的行动力，母亲节送一节。来自工研院实验室顶尖技术，天然萃取，不含西药成分，有效发根复活，快速见效，效果满意。法旺旺洗发精精华液，男女适用。康士美力大生技购物网，奇摩商城热烈抢购中。明天的大盘怎么看？其实哈、哦，大盘在上个礼拜五就已经很难看了。为什么这样讲呢？来，再回顾一下，我在上个礼拜五哈，这是如果说你下载软体就看得很清楚，礼拜四没有错，主力心态是个飙出很多，就一开盘的时候等同于。这失望性卖压哪里来？我们不在乎，我只知道主力心态由多转空。所以礼拜有没有这样子上下震，尾盘收在一个所谓最低的一个所谓低点。好，那么在上个礼拜五的时候，我就很清楚跟大家报告，我说大盘跌破多空线，再一遍哦，
8021的一个尖点，它今天为什么要跳空开高？你真的去下载我软体，你就可以看得很清楚，因为它死守多空线，多空线是主力的一个所谓平均成本线。老师啊，什么意思？很简单嘛，我多头主力的平均成本在这边，我只要跌破的情况之下，它就会引来那一些狐狸二郎出来，就是空头出来啦。啊，你听我哈。那我在上礼拜有一样就跟大家报告，我说9760它叫做空方防守价 ,9674 它叫做多方的一个所谓防守价，所以这是为什么今天往下急杀到多方防守价，我们试图做多可是没成交最主要原因。好，那明天这个行情怎么看呢？很简单，麻烦这时候训练你们自己的专业知识哦。明天的时间是先空后多，所以明天还要往下来回撤9697点的机会，可是回撤这一个点叉叉叉叉叉，好，麻烦你参考我的一个所谓的操盘日志，麻烦你参考我的盘前稿，我在里面会写得非常清楚，写得非常非常明白。那所以你今天要成为市场上面赢家，很简单，你一定要把你手中那些月线绿灯外加主力新太空的标的做汰换，不知道该怎么汰换的，下载我们 APP， 或是你想直接了当知道答案的，记得利用黄先拨通电话叫做完整下去。好，今天非常谢谢大家的收看，未来事件部，我们明天见。